今天的特别报道，我们要针对的是俄乌战争正式的满4周年，我们要来做一下回顾。那么，普丁在这个时候大军来蚕食鲸吞哦，川普的承诺我们也来回顾一下，几乎是可以说是全面针对乌克兰的承诺都是全面落空的。泽伦斯基这个时候还喊话美国，请站在我们这边，有没有用呢？好，我们来看到正式的这个乌俄战争满了4周年。正式的要迈进了第5周年嘛？双方现在持续的在交战，而且是完全都看不到任何和平的迹象的。普丁跟泽伦斯基在这个时候也趁机在隔空喊话。我们先来看到普丁说什么？他说呢，执行特别的军事行动的俄罗斯部队坚定的保卫了我们的国家利益。俄罗斯现在正在为未来的真理跟正义而战。普丁在这个时候也直接喊出说，发展核武铁三角是绝对优先的，包括他提到了核潜舰、弹道飞弹跟战略轰炸机。泽伦斯基的部分，他在接受专访的时候也特别提到的是说，他很愤怒，普丁已经启动的，他说这是第3次的世界大战，唯有以强大的军事跟经济力量才能够阻挡普丁。那么希望美国川普能够站在乌克兰的这一边，第一线战场，我们也带观众朋友来看，现在最关注的地区就是落在顿巴斯了。普丁已经要求乌克兰割让全部的土地，并且俄罗斯现在已经拿下了当地90%的一个领土面积，持续的对乌克兰当地的能源设施进行轰炸。当然了，造成许多地方是大停电的。乌克兰也有做反击。包括了以无人机、飞弹来还击在俄罗斯的工厂。俄乌战争超过4年，进入到第5年，有可能在今年取得和平吗？停战的关键，干哥又怎么看？我们没有办法真的去理解这一场战争已经打了4年整，今年2026年的2月24号刚好满4年，这场战争打了4年的结果是什么？结果是泽伦斯基还是不知死活，他还是说着一样的话，他说我不能放弃那4个乌东4州。如果我放弃的话，那是放弃了百姓，我会成为历史罪人。好，那想请问你一下，如果在没有办法上谈判桌之前的90%的顿内茨克已经被俄军占领了，而且里面大部分住的是讲俄语的俄国人，那另外赫尔松啊，还有那个扎波罗热等等这几个州，请问一下，你还能够控制多少？现在90%控制在俄罗斯部队的手中，那你必须要让他吐出来，你才愿意上谈判桌，还是要用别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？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理不辩自明，大家都已经看到实际的情况是这样子的。然后普丁还特别讲了一句，我很讶异他为什么会讲这句，他说：“核三位一体仍然是我们和平安全的保证。”突然讲到核三位一体的原因是什么？这句话不是讲给泽伦斯基听的，是讲给美国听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泽伦斯基没有核武，所以这句话就是讲给美国跟北约听的。我告诉你，如果没有办法达成和平协议的话，那我最终的保镖就终极武器还是核子武器。要拿这个东西出来，告诉你说我会用它的，我会用它的。如果我还是不能够解决乌克兰的问题的话，其实坦白讲一句，每一方啊，就是不管俄罗斯或是乌克兰或者是美国，3方都很想赶快在今年之内解决问题。泽伦斯基讲了，他说如果把我换掉是好的选择的话，我愿意举行大选。只是现在我们没有，乌克兰没有条件举行大选。但如果把我换掉可以换取真正的和平的话，我愿意退让。可这个话都是场面的话。我说一句实在话，如果真的换一个人来当乌克兰总统的话，也许战争就结束了。现在只在各个领导人的一念之间，我觉得普丁不会有太大的耐心，而最没有耐心的是川普，他可能要祭出重手来结束这一场战争。好，现在对川普来说，其实现在大家在看俄乌战争的发展也是格外讽刺，因为其实川普当时曾经答应过说，他一上任，他24小时内就会结束这一场俄乌战争，但是他的话一直的跳票哦，而且呢，他上任之后就断绝了对乌克兰的援助，导致我们也有看到一个统计数据哦，2025年光是援助给乌克兰的这个数字暴减了99%，结果反而是让普丁吞下了更多乌克兰的土地。那么，川普在他
任内也不断的喊话，会对普丁祭出强烈的制裁，也都跳票。我们稍微回顾一下他曾经说过哪一些话，然后又跳票。包括在去年7月的时候，他威胁普丁说12天之内停火，要不然马上对你祭出制裁。结果12天之后没有制裁，而且还说2个人接下来会见面。结果隔了1个月之后，川普他又再次威胁普丁说，我会针对你祭出大规模制裁。最后又跳票之外，还秀出了一张他跟普丁的合照，说2个人是好朋友，被大家解读说川普的逻辑就是欺负弱者，讨好强者。那另外一头，其实我们在最新的报道、最新消息还指出说，决定俄乌的成败，还有包括了中国大陆在背后援助俄罗斯。来自于日经说呢，中国的大型军工国企这家是电子进口出口有限公司，正在支援俄罗斯它的境内的大型军工厂，提供的是包括了火箭弹药，还有关键的设备，都是重要的这个决定战场的重点之一。大使怎么看？川普上任1年多来，到底俄乌战争谁得到好处？100%是俄国得到好处，因为他上任1年来，你刚刚讲了，美国对乌克兰的军援、金援减少了99%，我不知道那1%是什么东西，全部都没了。对，这个他上来以后就是说要乌克兰，就是说是食物嘛，哎，你要不然回来土地你就不要了啊，你没有办法跟俄罗斯打，你没有牌，他最有名的你没有牌，对不对？泽伦斯基跑到白宫去吵了以后，川普就是两件事情：断粮、断枪。你想打仗是吧？你好打是吧？我不给你饭吃，你打什么？你想打仗是吧？我不给你枪，你去打什么？那泽伦斯基现在还能够苟延残喘，就是欧洲取代了美国的角色嘛，对，那而且美国就川普来讲，他已经什么功德圆满了，他不但不给粮不给枪，所有的要粮要枪都叫欧洲拿钱，叫欧洲拿钱跟美国买。另外一个，他认为拜登时候那个败出去的钱，免费送给乌克兰的钱，他已经跟乌克兰签好了矿产协议。所有的这些资源的开采，最后先还美国的债，还完以后大家再对分。所以就川普是怎么讲，吃肉不吐骨头啊，是啊，非常绵密的。不过你要晓得，川普的大战略，每一个人做事一定有一个大战略。他对俄乌的大战略就觉得这样战争跟我无关，那是川普的战争，那是拜登的战争，本来就不应该打的，那是非常愚蠢的。那他应该要结束这场战争，结束战争基本上。结束战争的目的是修好美国跟俄罗斯的关系，形成美俄同盟，共同去对抗中国，这是川普的大战略。那他就很火大，因为泽伦斯基已经破他的局。泽伦斯基最近在这个慕尼黑会议讲了实话，他说大家都叫我让步，美国天天都叫我让步，对不对？他说很奇怪，美国为什么不叫普丁让步，只叫我让步？对，所以你们要对我公平一点。泽伦斯基是真正装傻吗？他也知道，川普基本上就是叫他割地赔款结束了，反正割的不是美国的地，赔的也不是美国的款，对，所以赶快结束了。那泽伦斯基不识相，你就继续打吧。那川普就怎么样？我就表演可以啊，我要对这俄罗斯制裁，我怎么的都是嘴巴讲，实际上他不下手叫你泽伦斯基要赶快跪地求饶都不错了。所以我觉得乌克兰实在是认不清楚形势，这个形势对他非常不利。是，好，基文哥怎么看呢？当然，这个形势对乌克兰是非常非常的不利哦。但我认为这样造成这样的形势，就是乌克兰这个不对等的对美国有严重的依赖。我认为是造成他必须要被川普予取予求，而毫无还手之力。特别我们都知道，那乌军虽然现在接受到美元的武器装备越来越少。但大家知道，它现代作战所需要只管通勤系统这个星链还是靠美国来供应。美国如果真的狠下心把星链断了，那乌克兰就打回2战时代了。那它还能现有的一个高效率使用无人机进行反击吗？因此，对美国来讲，它还是有很多拿捏你的工具。更何况，这个过去半年以前，我们都知道，那美国和乌克兰签了很多一些协定。那乌克兰很多自然资源，整个国家都卖给美国，因此对美国来讲，它当然可以这样，这吃干抹净之余，把你用最好的价格卖了，而且它还可以获得所谓枝枝念念的这个诺贝尔和平奖。
因此战争打到现在，我认为乌克兰就是一个很血泪，就是没有搞清楚国际形势，跳到国际强权里面当马前卒，最大的一个受害国。这个案例值得后续其他国家在周旋复杂的国际形势的时候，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可以借鉴的一个极端的案例。好，所以美国只看自己的利益，那接下来川普还要欧盟说你自己好自为之，自己对付普丁有办法吗？像这个又怎么看？我想现在最大的关键是现在有关于俄乌战争，乌克兰受的所有的 suffering， 他的所有的苦，这个本身的政治叙述、外交叙述，包括我们讲经贸啊、稀土这些叙述，没有吸引力了。所以它已经变成是一个全世界当中，无论从任何角度来思考这个战争，它已经没有任何在触动你，再死再多人，再怎么样，大家都没有感觉了。所以这就使得乌克兰战争，因为全世界现在都期待今年2026年一定要停。这不只是美国，其实欧盟其实很多国家都这样，因为欧盟已经有太多国家给乌克兰钱，已经给到自己，像法国、德国都给到自己都没钱了。都这个泥淖本身真的是后继无力，在今年到达了最终边界。但我觉得对川普尤其是啦，他现在这些说法很多就已经准备要甩锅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要选举了。如果在今年他选举前，乌克兰的这场战争没有办法结束，整个乌克兰战争对他的政治利益有什么？如果不能交换他来选举加分，还有什么？所以这些东西就使得这个现实度，还有包括川普之前对于泽伦斯基的这个恶感，应该是非常强烈。泽伦斯基还是丢出一些公平正义啦，很多的这些人性的诉求啦，在这种所谓这种普世价值的东西，但就刚刚讲，大家都枯竭了，都已经疲乏了。我刚刚讲叙事，所有的东西他是靠着叙事啊，前几年他都靠着他的叙述拿到那么多钱啊。